大家好，我叫刘大圣。我刚刚直播完吧，我讲起了中国的大好河山，我意犹未尽，我准备拍一个视频。我想说呢，中国真的是山川呐。我只想说，中国的自然环境还是很美的，但是被共匪呀，这个。唉，一言难尽呐，都是被共匪给害了。你像我在中国，我出生在苏北淮安市涟水县大东村嘛，我们那边都是苏北大平原。然后我上大学，我高中毕业，我就来到了苏州，我在苏州高教区，独墅湖高教区生活了3、4年。然后又到了苏州科技大学，天坪校区，我在那边读了2年。那个地方是在哪里？那个是地方是在长江路上，靠近地铁1号线。反正我对苏州吧，我整个苏州，我不说尖沙咀，我不说昆山啊，苏州我基本上是。都通了，吴江我是不知道，但是我说的是苏州市。苏州的话，还是独墅湖高教区算是环境最好了，我觉得相当好。如果你买房的话，还是建议在那边，那边的环境都蛮好，都蛮好的。如果到相城区那边就不太行。另外还有个地方叫西山。它也是一个景区，我有同学在那边啊，他们家那边也很美，它有湖嘛，它有一个太湖。哎呦，苏州这个，当然许多人一谈到苏州都会讲苏州园林，事实上苏州园林那个古城呐，它是很小的。我跟你讲的这些都是苏州的外城，是现代化的苏州嘛。唉，它的气候啊，夏天它是7月8月就是很热，但是苏州整体的气候还是很好的。它整体啊，因为它是有山有水嘛，整体而言是蛮好的。主要它旁边有个太湖，太湖给它，你想想，它有个大湖呢，旁边有个大湖。会对它整个生态，它有很多的好处，啊，所以我的观众中，如果有人去中国旅游的话，我建议到苏州去看一看。等到中国自由民主的那一天，我可能会就是在苏州，我也住一段时间嘛，然后我在全世界转一转嘛。因为我呢，不仅仅想念我的大学啊。中国呢有一个地方叫阳朔，桂林阳朔，那边也很美。大家要去的话，要去桂林阳朔看一看。现在听说被水淹掉了，那边那个山呐，我是从来没见过那种山。哎呀，就是它那个山呢，就像水墨画一样，就是一画一个。一个大一个小，一个大一个小，就是小土坡那种感觉，绿色，很美。广东，我当时是从上海坐飞机飞到珠海旅游嘛，然后我从珠海开始到珠海有一个叫中山市，从中山然后再往北到广州，珠海我是最喜欢的，在澳门。拱北口岸的澳门我就没有去了，但是我在珠海我住了大概2天吧。珠海我是相当喜欢，因为珠海那城市还是比较小的嘛，就珠海我是很喜欢。我在珠海遇到什么呢？遇到了那个站街女，第一天晚上我就遇到了。但所以珠海我也，当然我没有去啊，我没有去，就是珠海我还是很喜欢的。珠海有一个叫酒吧街吧，那边。我没有去喝酒啊，但是我在那个城市
到处走一走，看一看，感觉还是很好，感官呢，广州给我的感觉就不行，因为广州给我的感觉是那个城市太大了，到处都是建筑物，而且地铁很多，广州的地铁坐了我他妈就要吐了。我当时我记得我是到广州南站吧，坐城铁啊，从中山嘛坐城铁到广州南站。广州南站它离广州的市中心很远，那还要坐个地铁，地铁坐了大概能有一个小时啊，我的天啊，我他妈的简直吐了。广州的地铁是要拿那个塑料的那个硬币，塑料硬币地铁票啊，我对广州的印象不是很好，不是很好。之后呢，我就告别广州来到了南宁。我在南宁那个地方呢被骗了，我印象深刻。然后南宁不是有一个叫火车站吗？南宁的火车站这一出去全部都是啊，说要不要住酒店啊，就那种小商小贩啊，要不要住酒店啊，我这边很便宜啊，然后拉客嘛。哎，南宁给我的感觉就像我苏北老家那个淮安县了、啊、南宁给我的感觉还远远就是远远不如苏州啊，远远就是比我老家的淮安还要落后，给我的感觉啊，南宁。然后我就北上到了桂林，等我到了桂林呢，我在桂林待了一天吧，我对桂林没什么感觉，我就因为我去桂林的主要目的是要去阳朔嘛，哎呦，我在阳朔住了大概一个星期，阳朔那地方真的太美了，山川秀丽啊，山川秀丽。我在桂林待了大概有一个星期，我在那边爬山啊，有当地人带我去转来转去嘛。桂阳朔县啊，我在阳朔待了一个星期，阳朔县也不大，骑个电动车整个县你就可以跑了，就是阳朔县。包括阳朔的中学我还去了，哎，阳朔真的很美，阳朔是很美的。之后呢，我就买机票到了桂林，买机票直接从阳朔坐了个机场大巴到了桂林的机场，之后就直接坐飞机飞回上海了。还有我另外一次的在中国的旅行是什么呢？是从上海坐飞机，坐春秋航空直接飞到东北的白山，就吉林那边。我从白山那个机场下来嘛，长白山机场下来就直奔了一个地方叫做二道白河，因为那边我要去看天池嘛。天池是个好地方，真的太美了，天池那个地方真的是太美了，这我不是跟你开玩笑。哎呦，天池一定要去，中国真的是大好河山啊，都毁于共匪啊，大好河山。天池的美，我在二道白河住的是家庭旅馆吗？从二道白河坐车到了天池下面一个景点，然后就准备坐买票嘛，买完票你就要坐一个上山的一种中巴车面包车吧。哎呦，那个弯，我在二道白河那个镇啊住了几天了，好几天。到天池，天池很难看到，因为天池会经常会下雨或者雾天，可是我一上去就是晴空万里。哎呦我的天，我看完了，那边的人太多了，中国一到景点那人就黑压压的。到了那天池上面待了不到半个小时吧，我就下山了。
在奥道白河给我的感觉是，我遇到了一位朝鲜族的大叔啊，他跟我讲了许多韩国、朝鲜的一些事情。所以旅行呢，你还是能够见到许多、了解许多东西的。之后呢，我在大学遇到了一次，我去了河南洛阳。因为我们大学实习嘛，去了河南洛阳的伊托，中国第一拖拉机厂。哎，我到了那个河南洛阳啊，我的观众中有没有在洛阳呢？哎呦，洛阳我真的是，我不是跟你开玩笑啊，这个我必须要批评一下洛阳啊，洛阳完全不是我想象中的那个样子。因为在中国古代不是说洛阳纸贵。就是中国一直是长安、洛阳，他们都是古都嘛，所以我的印象中是，他们应该是比较繁华的吧，毕竟是个古都嘛，帝都啊。结果那洛阳简直就跟一小县城的呢。当时我那个同学，我们是一波一班同学都去了嘛，我那同学到了那边，刚下火车，觉得那地方我靠。离苏州的差距至少是20年，太破了，真的是太破了。而且我们的宿舍竟然有一次遇到了停电，晚上停电，那可是夏天啊，7、8月份，印象深刻。所以洛阳，我去了洛阳的一个龙门石，一个石窟，看了看，我不想再去了。中原地区，我真的是不想再去了，不想再去，没什么感觉。郑州、开封再往东边便是到了徐州，徐州再往东就到淮安了。所以说，河南离我苏北是很近的。说实在的，中国的好地方基本上还是在南京，不，还是在南方啊，江南，然后珠三角，中国的好地方，别的地方真不好。北京我去过，北京也不行。我在北京待过，我哥以前在北京打工嘛，我在北京待过快半个月吧，当时我是住在五道口。那个地方，哎呦我的天！我在那北京，我真的服了。北京那个交通就烂到你根本就人多到你不行。北京的交通就是堵，我的感觉就是这样。我简直就受不了，因为我没有开车嘛。但是我是步行，我步行我都能感觉到堵。你说那人得有多少人？而且那个店呢，非常小，它是什么一个隔间都能开一个店。你想想，北京那地方真的不感兴趣，不喜欢。而且北京基本上都是外地人。我在那边生活了半个月吧，没遇到几个北京没遇到，东北人很多。北京东北人很多，然后就是北京东北之外就是河北，北京呢，我看就这两个地方，好像是广东那边呢也很少有人在北京吧，苏北的在北京也比较少，因为苏北人都是跑到南方苏南打工啊，不就很少去北京打工。去上海打工，哎呦我的天！所以我对北京没什么感觉。